设伫个喜树社区活动中心2楼的南区车寮关怀协会，伫个理事长陈碧卿的带领，平时摆了袂少长辈的课程。今年伫个市府客委会安排，争取着客家计划，用纸黏土 DIY 的方式，呈现客家板德的文化。这个材质里面大部分都用树脂粘土，它是半透明的哈，所以它做完以后，它还在上色啊，上色。那上完色就因为他们普通时候他们就有在学习绘画，我们也绘画课程，所以他们对他们的颜色的调配都控制的都很好。因为我们板德哈为了要呈现给大家看，我们走秀哈上桌。我们就是上菜的秀，让大家欣赏一下他们的作品。上午的成果发表包括市府客家事务委员会主委陈新如、文教推广科长以及地方的里长、学员、农教场出席。现场除了有长辈学员国乐的表演，另外每位学员还去申请客家的花布围巾，将作品用作秀的方式来捧上桌，场面热烈。唱歌也好，做这个手作也好，跳舞也好，会当接触到咱客家不同的文化、不同的族群、不同的音乐，大家伫遮欢欢喜喜伫遮安尼斗阵，安尼就是阮博公造物站上重要的使命啦。吼，所以就欢喜大家安尼，逐工到遮来有机会，甲阮客家的音乐一起来唱歌跳舞。身体健康，安尼是上重要的成果。卖看即群老宝贝平均年龄超过75岁以上，伫个理事长甲着志工的陪伴，经过2-3个月的手做 DIY， 才来完成这21道的桌菜，呈现客家8大名菜，有4文甲4草。每一位长辈发挥创意，将每一道的菜拢做甲若真的同款。台南新闻林跟采访报道。